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米六，今天要来分享我减脂4周的成果。那话不多说，马上先来看看我这4周的体重变化吧。那我减脂期正式开始的时间是10月11号，礼拜一，然后那一天量的体重是50.2公斤，然后到今天量的体重是48.5公斤，总共减了1.7公斤，成功哦，有达到我们原本4周减脂期的目标体重。然后我想要跟大家特别分享的是，在减脂期的时候，女生一定会卡到，像4周你一定会卡到1周是你的生理期，然后在生理期的时候呢，我们体重一定会忽然的往上升。这时候你不要紧张，因为前面你可能觉得哇，我辛苦了这么久，开始慢慢看到数字越来越降低了。但是生理期它会因为我们荷尔蒙的改变跟我们身体会 hold 住比较多的水分，所以体重会上升，那都是正常。但是你就是不要紧张，继续照着你原定的计划，还有照着记录卡路里这样子吃，就不会有问题了。再来是不只是生理期，其实在整个4周的减脂期过程当中，每天的体重变化都会有点，因为你的睡眠品质、你吃的状况、你消化的状况、你排便的状况会不一样，所以就还是会有一点浮动，这也都是正常的，不要太担心。就是到最后的时候，体重会慢慢趋于稳定，这样就都是 OK 的。那现在我就要来分享在减脂期饮食上面的一些心得。第一个，我相信大家一定在外食的时候对饮食记录都会觉得非常的头痛啊，不知道该怎么着手，所以我就要来分享一下，像是我很喜欢吃火锅，那我在外食吃火锅的时候，我的饮食内容是怎么记录的。第一个呢，火锅菜盘里面的蔬菜我都会直接省略不记录，因为蔬菜的热量非常的低，即使你吃一个巴掌大这样子分量的蔬菜，它的卡路里也低到你可以直接忽略，不要看它。然后再来是因为火锅菜盘里面的菜，它的量其实都蛮少的，然后种类又很多，就是记起来很烦。那既然它热量又不多，种类又很繁杂，那我就干脆直接不记它。再来是菜盘里面的火锅料，因为这是我个人喜好的问题，我本来就不喜欢吃那一种就是鱼饺啊、燕饺啊那一种东西。如果你很喜欢吃的，我也建议大家在减脂期的时候，这一类的东西尽量不要吃它。第一个它不健康，第二个它脂肪量高，第三个它热量很高。再来是吃火锅，我通常不会去用热量很高的蘸酱，我通常只会用醋、辣椒、酱油，然后还加葱，就这样子。所以在酱料的部分，我也不会特别的记录它，因为这样子酱料的成分，它热量也是很低的。那吃火锅的时候，最重要的2个类别的东西一定要认真记录的。第一个就是主食类，第二个就是肉品。然后像是肉品啊，除了你要知道它是几克之外，你一定要记录的时候选对，比如说你是吃梅花猪跟五花猪这2个肉品的脂肪含量就相差蛮大的，所以这是要注意的地方。然后这边再分享一个你在外面的时候目测重量的一个小撇步，像我就是用我的手掌大小去记录肉品，如果它的大小跟我的手的厚度跟面积是差不多的话，那这样大概就是150克左右，所以大家可以朝这个方向去建立自己对于分量的一个概念。那在主食的部分呢，吃火锅我一定都会点白饭，你不要点猪油拌饭或肉燥饭，就是纯白饭，然后我会吃大概最多半碗左右。对于外食族，我非常建议在减脂期的时候多去超商买东西来吃。像我在这段期间就发现各大超商适合减脂吃的好东西，这个就是其中之一，猪肉起司堡。它的热量才215大卡，它的蛋白质含量有10.1克。今天如果我有买到韩饭的话，它的蛋白质是15克，我觉得算是 CP 值非常的高。对于热量的掌控也非常的轻松，因为你一餐如果吃这个就已经会饱了，但是它的热量才215大卡，而且它吃起来不输麦当劳，还比较便宜哦。那如果你比较饿的话，我推荐超商的红咖喱、绿咖喱饭，或者是麻婆豆腐饭。然后记得分量要吃一半，不然的话热量会太高，碳水也会爆表。就跟你一样在减脂的同事，一人吃一半。然后最重要的是要记得再加1块舒肥鸡胸肉，这样子的蛋白质才会补充到足够的量哦，而且还更有饱足感。
重点是我试过了，舒肥鸡肉跟这3个口味的饭都超搭的。那吃饱之后，如果你跟我一样喜欢用一个酸酸甜甜的东西当做据点的话，超商有我很推荐的减脂期可以吃的甜点选项。第一个就是养乐多一罐，除了它有可以让你比较排便顺畅的益生菌之外呢，我其实吃养乐多我不喜欢用喝的，我觉得这样好无感好浪费，所以我通常都喜欢买养乐多，把它冰在冷冻柜，然后拿出来当做剉冰吃，我觉得非常的有饱腹感，就觉得哇，我减脂期还可以吃一个甜点冰耶。但是如果你是着重在它的益生菌的话，你就直接用喝的吧，因为用冻的它们没意思。第二个超商甜点是哒啦黑丸的寒天柠檬爱玉。然后像这样子，如果吃完饭或者是餐饮餐中间我真的很想吃一个甜点的话，我就会挖个大概60克。那如果我那一天热量剩比较多的话，我就吃100克。那吃的时候我会另外再加柠檬的原汁鸡在上面，非常好吃。然后这个呢是在小七有在卖。那在减脂期的肉品选择，我这4周下来的心得就是建议大家要多吃鱼肉。其实我以前很不喜欢吃鱼肉，而且我觉得煎鱼好麻烦，又容易喷的到处都是，弄得臭臭的。可是自从有了气炸锅之后，开始超爱吃鱼肉，而且发现鱼肉对于减脂超级方便 ，CP 值超高，因为它的蛋白质含量很高，但它的热量却很低。那即使有些鱼它的脂肪量比较多，像是我选的石母鱼肚，它的脂肪就比较高，但是它是优质的脂肪来源，所以你不用太过担心。其实减脂期我们都还是要有一定量的脂肪摄取，这样才是最健康的。再来是饭后水果，其实大家可能对于水果的印象是觉得它糖分很高，所以减脂期可能不能吃水果。但是我这4周每餐我都会吃饭后水果，然后每一餐的分量大概是100到150克左右。其实我发现你只要挑对水果的种类，在饮食控制、热量控制上还是非常 OK 的。像我这4周最常吃的水果种类是芭乐、苹果、奇异果、木瓜。尤其如果你很不喜欢吃青菜的人，我强烈推荐你一定要多吃芭乐。即使你完全不吃菜你一天只要吃1颗芭乐，其实你一天的纤维量就差不多足够了，还可以摄取到很多的维他命 C。再来是减脂期的主食选择，很多人可能会觉得主食类应该选什么都差不多吧，但是选什么差很多。在减脂期，你最不该选的就是冬粉、白吐司跟面条，因为它们的卡路里跟碳水含量都非常高，很容易吃一碗面就让你碳水跟卡路里都直接破表。而且这3种选项也是相对吃起来饱足感比较没有那么重的。那我们在减脂期比较应该选择的是白饭或者是蒸地瓜，因为白饭它的卡路里跟碳水只有面条的1半，蒸地瓜是只有面条的1/3。所以当你有选择的时候，要尽量选择蒸地瓜或者是白饭哦。而且炒饭的油脂含量跟热量都太高了，它不是白饭。最后我们要来总结几个减脂期的注意事项。第一个就是在减脂期的时候，肉类要多吃一点，主食可以少吃一点。像是我们前面有提到，很推荐大家去超商买绿咖喱饭来吃，但是我们也有说到，这个绿咖喱饭的一个分量呢，我们要跟同事1人分1半吃，因为它这个饭的分量呢，它只有非常多的碳水，它的蛋白质是不够的。如果你2餐都吃这个饭的话，你的碳水一定爆表，你的蛋白质一定不够，所以我们才会建议跟同事1人分1半这个饭吃，然后再加1块舒肥鸡胸肉，这样子你一天的营养成分才会比较均衡哦。第二，减脂期的时候要多多运动，运动不仅可以帮助我们减脂期的时候燃烧脂肪，让线条更紧实，还可以把运动消耗的热量换成食物，让你多吃一点哦。第三，平常如果把饮料当水喝的人，减脂期的时候把饮料换成高蛋白饮，这样不仅我们对于糖分跟热量的控制会更好，还可以顺便补充一天的蛋白质摄取量哦，也是比较健康啦。好，结束了，希望大家的减脂期都顺利成功。如果还有其他问题，都可以在下面留言，我会尽快回答。如果你喜欢我的影片，点这边订阅我的频道，频道上还有更多健身相关的影片，都可以从这边点进去看哦。那我们就下次见喽，拜拜。